解救羊啊，修吧，过来呀，上岸。这个村哪里呀？像啊，过来呀，来哟，像啊，木安那修巴拉没来哟，大米呀。满足啊，来真啊，好啊，打开一个神老酒啊，哎，高声哪嘞呀？给个神老酒啊，大爷呀，大爷呀，哎呀，瑶族歌腾是一种没有任何音乐伴奏、没有人指挥的合唱歌曲，歌词简洁明快，多为七字一句，四句为一首。演唱时，首先一人讲歌，再由一人领歌，然后众人合歌，多个高低不同的声部相互交替流动，旋律如同山峦逶迤起伏，溪水奔流不息，虽无乐器伴奏，但听起来音调柔和婉转，让听者如痴如醉。晋州瑶族人民特别喜欢唱歌，唱歌已成为了他们生活中非常重要的内容。他们喝酒时唱酒歌，喝茶时唱茶歌，吃饭有饭歌，抽烟有烟歌。饭养生，歌宽心，已成了苗家人的口头语。他们把唱歌与种田、吃饭看得同等重要。他们见物生情，随机应变，一个个曲折动人的故事如泉水般涌出，一件件平常的事件被赋予了神奇的色彩。于是，苗族歌通就有了茶歌、酒歌、山歌、山水歌、饭歌、款歌、婚嫁歌等。在这些歌曲中，
内容最丰富的应当属山歌了。新的戏呀得呀小阿亮阿来那我阿小阿你妈来我阿西呀你跑阿妈来呀你到阿亮阿楼千里里呀嘞呀得呀千哪嘞你发上啊发了你也骚了我哪里呀你得呀千哪嘞呀你发的在我山歌一般以情歌为主，苗族男女青年到了婚嫁的年龄，就可以到村边的茶棚里去唱情歌，在歌声中寻找意中人。茶棚成了苗族男女青年相识相知的地方。在茶棚里，男女各坐一方，女用歌问，男用歌答，形式有唱有和，韵律有起有落，节奏有快有慢。学唱茶棚歌是苗民婚恋习俗中的必然环节，因此茶棚歌数量最多，占了歌腾词库中的绝大部分。热闹的茶棚也吸引了全村的男女老少来听歌，棚里的人对歌对不上时，围观的人群中会有人忍不住帮着对上几句。茶棚内外歌声笑声掌声此起彼伏，寂静的山林顿时热闹非凡。唱完歌，互相中意的男女会走进树林继续交流，并互赠信物。他们在山歌中定下终身，从此相伴走上漫漫人生路。